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大家好，我是竹子。你有过这种感受吗？明明很多事还没做，可就是不想动，整个人提不起精神，什么都不做也觉得累，脑子像生锈一样，怎么都转不动，半小时的工作量，一小时都不一定能做完。为一点小事情绪崩溃，莫名发脾气，流眼泪，事后又觉得没什么大不了。再看看别人，事情不比自己少，压力不比自己小，可还是精力充沛，下班后还去健身跑步，第二天照常活力满满。难道是因为自己比别人差劲吗？其实不是的。在这里我想说，出现以上几种情况，不一定是你的能力问题，也可能是隐性疲劳作祟。这六个信号是在提醒你该休息了。身体上的累是很容易察觉的，当你跑了几公里提重的东西，或者刚健完身，那种气喘吁吁、大汗淋漓、腰酸腿痛的感觉，让你恨不得立马躺下休息。而这种累往往也是很容易恢复的，坐下来歇一会儿，冲个澡，再美美的睡上一觉，很快就能恢复元气。但精神上的累既难察觉又难恢复，它悄悄潜藏在身体里，吞噬你的能量和动力，甚至影响你的健康，所以才更要警惕。竹子提醒你，如果身体出现了以下六个信号，就说明你该休息了。第一点，充满无力感，做事提不起劲儿。平时干劲儿十足的你，最近老是做一点事就容易累，对什么都没兴趣，也没动力，又不满这样的状态，整天唉声叹气。第二点，注意力不集中，记性不好，很难专注做一件事，脑子里总是有各种杂念，容易走神。听别人说话时，只看到别人嘴巴在动，却记不住对方说了什么。第三点，起床几小时后还是又累又乏，即便睡了七八个小时，醒来还是觉得很困，仿佛怎么都睡不够，一早上都没精打采的，没法进入工作状态。第四点，有明显的口气，并且胃不舒服，有口气可能是消化问题，而人在情绪不好时，肠胃功能会受到影响，引发口臭，同时也会觉得胃痛胃胀。第五点，身体不舒服，又查不出毛病，经常觉得头胀、头晕，有时还耳鸣，动不动身上这疼那疼，去医院检查各项都很正常，可能就是情绪出了问题。第六点，经常为一点小事生气郁闷，明明是个脾气温和的人，最近却变得很敏感，容易激动，像火药桶一样一点就炸，看到悲伤的电影和新闻又忍不住落泪。隐性疲劳往往源于情绪内耗，为什么有时候做了很多事也不累，反而觉得充实，有时候一天下来没做多少事，却觉得哪哪都不舒服呢？说到这个问题，先提一个概念，心流。心流是一种心理状态，说的是一个人高度专注于某件事时体会到的愉悦感。这种感觉是怎么来的呢？当我们清除杂念，屏蔽周围的声音，专心做一件事时，往往能做得又快又好，从而带来成就感。但很多时候，我们是很难一直待在心流里的。微信弹出的消息提醒，邮箱里收到的工作通知，突然收到的来电提示，都会中断这种状态。不去理睬呢，担心错过重要通知，若打开看了，就会扰乱做事的思绪。对有些人来说，回到专注的状态不是难事，但焦虑敏感的人会把这些信息通通存在脑子里，反复回味和思考，像一个不停充气的气球，早晚会有撑破的那天。朋友林云就曾经是一个爆炸了的气球，在周围同事看来，他做什么事都很认真，任务交到他手上，大多都能完成得很好，谁也想不到
一直尽心尽责的他毫无征兆地辞职了。其实几个月前他就察觉自己状态不对，经常焦虑失眠，莫名觉得疲惫，可他没有太在意，也不敢停下休息。他总是担心自己不能让别人满意，担心工作做得不够出色，别人一个不好的眼神和态度就会让他怀疑自己。一边做着这件事，脑子里却想着那件事还没完成，他每分每秒都紧绷着神经。渐渐的，他越来越累，周末放假时他拒绝了朋友的一切邀约，瘫在家里什么也不做，可还是觉得很累。直到去医院检查，才知道自己得了轻度抑郁症，决定辞职调养。辞职之后，他并没有觉得多轻松，反而一直在问，别人都在努力工作，而我却闲在家里，会不会太颓废了？优秀和上进当然没有错，但问题是，你要有足够的能量去支撑自己。明明能量已经透支了，还要拖着拽着自己前进，这样下去迟早会被身体的病痛逼停。摆脱隐性疲劳，从放过自己开始。辞职一段时间后，林云终于不那么焦虑了。他发现爸妈没有因为他的裸辞而责怪他，领导也安慰他好好在家休息。再看看自己的积蓄，一段时间没有工作也没有关系，之前一直想做却没时间做的事，抛下了很久的兴趣爱好，都慢慢捡回来了。他不再失眠，作息也变得规律，喜欢报复性熬夜玩手机的他，现在对手机也没那么依赖了。每天早早的起来，做个早餐，练一会儿口语，再看看书。下午学一些软件技能，有时也会偷懒看会儿电影。一天下来，他觉得特别充实。一个月后，他感觉自己的活力回来了，开始全力找工作，没过多久就收到了合适的 offer， 并且因为这段时间的技能充电，他拿到了比预期更高的待遇。其实有的时候放过自己反而能得到更好的回馈，找到和自己相处的合适方式。放过不是逃避，也不是自暴自弃，而是给自己一些空间去满足情绪背后的需求。总是忽视情绪，一味地强求自己，身体就会用隐性疲劳的方式提出抗议。如果你正处于隐性疲劳的状态，有什么办法能缓解呢？给大家整理了四个方法。第一点，允许自己停机。你可能会说，大脑一整天运转都做不完那些事，哪里还有时间休息？但内存占用过高时，大脑会运行得很慢，定时停机，清空内存，才有更好的工作效率。所谓内存，就是情绪内耗。哈佛大学的教授哈伯特·班森在研究中发现，只需要20分钟的休息时间，多数人就可以有效减少情绪内耗。第二点，拒绝可做可不做的事情。并不是所有事都非做不可，事实上，很多事情都有轻重缓急之分。把重要且紧急的事情罗列出来，可做可不做的事情先放一边，就可以为自己留出休息和放松的时间。第三点，享受打勾的快乐。焦虑往往是因为不确定感，不确定要做什么，不确定能不能做到。建一个工作清单，规划好一天要做的事，不仅能有效缓解焦虑，还能在一个任务完成后打勾，带来满满的成就感。第四点，只维系必要的社交。很多人都知道，让人心累的往往不是工作本身，而是和人打交道。但工作不可能不和别人打交道，我们能做的就是把精力放在必要的社交上，对不必要的人和事不投入情感，不卷入情绪。总而言之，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和情绪，累的时候适当放过自己，不要让能量透支。其实人的身心都需要适当的休息，一个人只要把身体照顾好，才会有奋斗的资本和底气，也只有适当让自己活得不那么紧绷，才不容易断线。
或许有时我们觉得人生很短，总是想要拼命地往前赶，但一个人太想要成功而忽略休息，反而得不偿失。或许有时我们都想尽快远离日常生活中的不如意，所以想要拼命地去清除糟糕的情绪，但你越是着急越让自己慌乱。朱光潜先生曾说过一句话，越聪明的人越懂得休息，一个人懂得停下来才能更好地出发。人生并没有最终的目的地，有张有弛地去工作和生活，走好每一步，活好每一天，才能有可能过好这一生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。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竹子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